韩国著名艺人郑多彬、BabyVox 成员李希珍及内地女星胡静亲临现场共襄盛举。据悉，该特训基地从韩国聘请了培养过裴勇俊、宋慧乔等巨星的表演教师，和为李英爱、金喜善做过化妆的造型师担任教学工作。该基地的优秀学员还将有机会赴韩国进修，零距离体验韩流的魅力。娱乐新天地上海报道。